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叔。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熊的这个电饭煲的一个维修啊。我们看一下，它的型号呢是 DFB P30N5，它的油定功率呢是600瓦的3升的。这个电饭锅呢，客户说不加热啊。不加热的话，我首先考虑的话，一般我都会考虑可能是发热盘的问题比较多一点，对吧？然后呢，在拆卸上面它里面的构造呢，我是不清楚的。然后犯了一个走了一个不能说犯错误是走了一个弯路吧。它这个控制面板呢是在这个上盖的整个上面也就是说它的电路板呢是在这个下面的。我以为它这个上面可能是一个那个灯板，下面还有一个独立的电源板，其实下面没有它这个板子呢就是一块。然后我拆开之后呢，查了一下这个发热盘没有问题里面都是连接线，没有板子。最后呢才知道它这个板子是藏在了这里。既然是发热盘的组织正常一般都是这个板子出问题了，当时也查到问题了。我们看一下它这边是用阻容降压的获得一个5伏电压来驱动这个继电器和这个灯板。这是一个整体的板，然后它这个继电器呢是5伏的，并不是12伏的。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这样子的。我用这个可摇电源给它上个电试一下，给它调到5伏，给大家看一下可以听到吸合的声音，但是就是没有这个闭合它的常开触点是没有闭合。它我们看一下这边有2个引脚，这边2个引脚这两边稍微粗一点的是给这个发热盘的供电的线。我们这边的话上个5伏电压，还可以听到一点声音，吸合的声音，但是这2根脚没有导通。我用万用表给大家测量一下，万用表呢已经达到通断档咱们测量这个它是没有反应的，对吧？说明这个继电器呢是有点问题的。当然了，这个继电器也很难买。然后这边呢，从这边买了几个继电器是5伏电压的，刚刚装上去了，现在已经可以正常加热了。我之前有修过这个类似这种的小锅，但是它是有一个电源板的也是阻容降压，一般呢都会放在底部上面的话是这个按键板呢是通过连接线来连上的，过来的驱动的。但是这个呢它是直接把220伏的线呢从这个下面到这里设计有点不一样。还有呢，我们在拆的时候呢，我们用这个撬棒这种撬棒它这个比较很方便的这样的一撬就出来了，是比较方便的。然后呢，这个塑料盖和这个线路板它是有螺丝的4个螺丝，我们给它拧紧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按键才能按得住。然后呢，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是扣板，这样就可以了。最后呢，把这个膜给它贴上，粘紧了然后咱们插上电源，然后我们搞点水放里面，给它放一点水烧一下，选择一个超快煮，我们观察一会。好了，差不多了，大概有1分钟了。我们看一下有点这个冒热气了，是吧？说明它现在已经加热了这个继电器换上之后呢，它吸合能够正常的给发热盘供电。好了，这个我们就修好了